首先第一道这个是白色的，对，白色的这里面的药材好漂亮，你聚焦2.0的铁粉都知道。啊，薏仁很重要，它就是除湿机，人体的除湿机，还有莲子，还有小肠。对，我们把这个药材走一次哦。这个是我们的山药哈，山药它最重要，它有个淀粉酶。嗯，如果说慢性肠胃炎的人，常常啊会腹泻的人，山药是一个最好的一个保养品。接下来这个是芡实，芡实，芡实，我们在元宵节快到了，你知道吗？啊，猜中药一味，元宵节啊，不是猜灯谜吗？啊，猜中药一味。他就题目叫做1234567，芡实，猜中药一味，芡实，好冷啊，院长，芡实就是芡实，就是芡它啊，元宵节猜灯谜，莲子，莲子呢，莲子它是一个健脾安神的一个中药材啊，那我想这个很多的这个像我们月饼啊糕饼里面就莲蓉，就是用莲子蒸熟以后，不过我们在煮这个莲子之前可能要稍微泡一下会比较好，先泡过，对，泡过用好。那其实我们的菜里面也都可以用莲子。那茯苓现在，但是我们现在茯苓跟以前的这个药材的这个准备都不一样，以前的茯苓是一片一片，对，现在茯苓是切丁样啊，因为这个样子比较容易煮得出来，就是我们比较容易出味啊。这个是人体的除湿，好漂亮，薏仁太重要了，薏仁它本身是除湿而且美白的作用，所以很多的美白的方剂里面都会用薏仁根。这一道菜我们就走一遍了。